今天来介绍一下软件的子账号功能。来到软件设置这里，右键鼠标点击创建，可以创建子账号。我们设置账号密码，然后选择功能，点击确定。我们来到另外一台电脑，打开软件，然后输入我们设置的账号密码 abac123456，点击登录即可。来到精聊页面，导入推特账号，点击开始聊天，等待加载聊天信息。这里可以设置自动回复，节省了大量人工回复消息的时间。对于不同国家的粉丝，这里可以选择不同地区的翻译语言，也可以对粉丝进行分组管理。大量的粉丝正在加载进来，下面我们测试一下翻译和分组功能。